即便你对汽车改装不熟悉，只要有在路上开车，多半都曾经在计程车的车体广告上面看过这个名字 KYB。很多人第一次看到都在想，这什么鬼？听起来很像工厂厂牌啊，是不是很 low？ 但其实这个品牌不只是一个 logo， 更是全球液压避震器市场的霸主之一。它是一家拥有超过100年历史的日本企业，也是世界液压技术的领导者，更是 Toyota、Honda、尼桑等大厂的指定供应商。你没看错，计程车用它 ，WRC 拉力赛车也用它。今天我们就来揭开这个低调却又强大的品牌 KYB 的真面目。Hello， 皆さんこんにちは，大家好，我是名水重车重哥。在我们正式介绍 KYB 之前，我先呼吁一下，这个频道是专门介绍各种汽车改装部品的。如果你也想把爱车改得更安全、舒适、帅气，那记得按下订阅，准备一起改起来吧。KYB 的历史呢，可以追溯到1919年，由日本工程师宣场之郎创立，最初是做飞机油压系统的。你没有听错 ，KYB 一开始是帮飞机设计液压系统的。这也难怪他们的避震器会这么的稳，这么的耐用。想象一下，在那个年代的飞机，在天空要保持稳定有多困难，一不小心就坠机了吧？所以 KYB 从一开始就必须做到极致的稳定、极致的可靠，因为在天空中你没有第二次机会。其实 KYB 最早呢叫做卡亚巴，这个名字就是创办人宣场的姓氏拼音，外国人念卡亚巴，听起来像是什么奇怪的咒语。所以企业为了国际化而将品牌简化为大家熟知的3个字母 KYB。公司最初专注于研发飞机用的液压系统，凭借着独特的油压技术呢，打响了名号。为了确保品质，他们建立了世界一流的生产基地与研发中心。这个品牌从一开始就是为了让机器更稳定、更舒适，也是最早专注于液压控制技术的企业之一，不断追求技术创新，逐渐将业务从飞机扩展到汽车、摩托车、卡车、巴士、铁路车辆的避震器，以及建设、产业机械、农耕机械的油压设备，甚至船舶与剧场舞台装置的系统设备。即使在二战期间 ，KYB 也始终坚持着技术研发。战后重建时期 ，KYB 抓住了日本工业复兴的机会，迅速壮大，成为全球液压技术的领导者。随着汽车工业的发展 ，KYB 将技术重心转向避震器领域，凭借着其深厚的液压技术底蕴，研发出了一系列高性能的避震器产品。这些产品以精准的阻尼控制、出色的稳定性和卓越的耐用性著称，迅速赢得了各大汽车厂商的青睐。那如今呢 ，KYB 集团在全球已经有惊人的成绩，在21个国家有成立32家分公司，并且坐拥15个生产基地，全球年销售额更是超过38亿美元，已经是世界上最大的液压设备制造商之一。而且呢，它被广泛的应用在丰田、本田、日产、三菱、马自达等日系车厂，而且不只是日系车，连 Volkswagen 旗下的车款也有使用 KYB。在售后市场上 ，KYB 也为 BMW 还有宾士等欧洲豪华车提供替换用的避震器。这些合作关系进一步证明了 KYB 技术的卓越性和可靠性。但也毕竟是100年的企业，所以 KYB 发展至今，产品线也非常丰富多元，能满足日常代步到竞技赛车的各种需求。很多人以为 KYB 就是原厂配件，其实它有很强的运动基因，默默地参与了像 WRC 世界拉力锦标赛、Super GT， 甚至是 MotoGP 等赛事。只是他们不爱张扬，不会把赛事来当作宣传的工具。你可能不知道，你每天开的车其实跟职业赛车手的避震器技术是同一个血统啊。比较有概念的观众大概有听过什么黄桶、蓝桶。接下来我们就具体的带大家好好认识一下他们汽车避震器的各个系列。KYB 的产品非常的多元，从日常代步到赛车用途都有。以下几个系列是最广为人知的。首先 XLG 又俗称 KYB 黑桶，是属于原厂替代型。这系列设计用来完美替代原厂避震器，安装简单，尺寸吻合，舒适度佳。特别适合车子避震器已经老化，但是不打算改装，可是需要更耐用避震器的车主。再来是 New SR Special， 俗称 KYB 蓝桶，属于稳定派爸爸的选择。有位爸爸级车主呢来找我，开的是一台8代雅阁。他说我老婆不让我乱改车，但车子真的老了，避震器晃起来我都想吐啊。那有没有那种看起来像原厂，但其实更稳的避震器？我当场就推荐他 KYB 蓝桶，外形低调，
蓝色也不显眼，阻尼提升，操控更稳，对应原厂弹簧，所以舒适度不会下降，而且车身也不会下降。从外表看起来绝对不会有任何改装过后的痕迹。装完之后，他笑着说：“老婆没有发现，还以为我只是做了保养而已。车子变顺变好开了，这个避震器啊，真的是低调又有效。”所以 KYB 蓝筒它非常适合原厂避震器老化想升级又怕被老婆发现的人，还有重视稳定与舒适平衡的通勤族。紧接着是 Low Force Pro， 俗称 KYB 黄筒，适合想要帅但是不想被骂的车主。另外一个年轻人开阿法来找我说，他想要降车身，但我妈一直说改车会颠到头晕。我笑笑说，那你装 KYB 黄筒就搞定啦。这个系列可以小幅降低车身，视觉更帅，同时也不会硬邦邦的。那年轻人装完之后，他妈还说：“你今天洗车哦，怎么车看起来比较漂亮？”果然，一滴遮百丑这句话，就算是对于欧巴桑也是适用的。那装完之后呢，他说车子不仅降低变得比较帅，而且路感也比之前好太多了。之前他妈妈容易晕车，换了避震器之后，就几乎再也没有听过他妈妈说晕车了。所以 KYB 黄筒非常适合想要低趴视觉，但又不想要过硬，想兼顾日常实用与外观帅气。当然，如果你以为 KYB 就只有出黑筒、蓝筒、黄筒的话，那你就太小瞧 KYB 了。如果你想要更多的控制权，AGX 系列提供了4至8段可调的阻尼，早上通勤想要舒适，调到软的设定；周末想要激烈驾驶，调到硬的设定。一组避震器，多种个性。你以为 KYB 只是如此吗？那是你没有见识过它真正的战斗形态。KYB 也是有出给拉力赛或是赛车场使用的硬核的避震器，这些产品采用最先进的技术和材料，提供高度可调的阻尼和高低设定，能够满足比赛级的性能需求，是许多专业车队的首选。比较新的呢，比如说是 Spec TR 系列，这是一组专为赛道与拉力而生的全场可调式的避震器，专为毫秒之间的弯道决胜所打造。它对应的车款从 GR Yaris 到 S2000、86、Impreza、WRX STI， 甚至是 Rally 的常胜军、30的 EVO 5代到10代。以上这些车可不是都是上下班用的代步车，这不是街车套件，而是给准备上场的人用的。这是帮你在赛道上每个弯道都抓回0.1秒差距的利器。如果你是准备踏进赛道，参加计时赛，或者你就是单纯的不爽输，那 Spec TR 就是你该认真考虑的选择。我明水自动车现在可以协助代订这套赛道级的避震器，数量少，交期长，但如果你准备好了，我们也随时 ready。KYB 全系列产品呢，也都享有1年的售后保固。但我也必须强调，并不是竞技赛车用的避震器就是最好的。所谓的避震器没有最好，只有适不适合。比如我们在市区走走停停的，那我们可能要的是舒适度，而不是太过硬朗的路感回馈。甚至我们只是想降车身，毕竟我常说百改降为先，有趴地的车视觉上就是好看。那 KYB 的黄筒就很适合了，不需要花大钱去改那种最贵的。性能过剩反而用不到，性能浪费掉，白花花的银子也浪费掉。哎呀，年轻人，钱不是这么花的，而且以我改车这么多年的经验，真的，黄筒就很够一般人使用了。除非你真的要把车子降得很低，你才需要那种高低可调的避震器。否则再高档的避震器调来调去，如果没有调好的话，反而车子会变得更难开哦。总而言之 ，KYB 凭借其100年历史沉淀、先进的液压技术以及全球领先的制造工艺，已经奠定了他们在悬吊系统领域的领导地位。在日本车的领域呢 ，KYB 几乎是不二之选，而且相较于一些欧系品牌 ，KYB 的产品在亚洲环境下表现得更加稳定可靠，也很适合台湾多雨潮湿的气候条件。如果你想体验这个来自日本的顶级避震器品牌，欢迎直接来我们的门市咨询，或者加我们的官方 LINE 账号询问小老鼠 KSPEC， 我们是你最专业的改装顾问。就像刚刚提到的，我们绝对不鼓励花大钱改车，重要的是改成适合你的样子。所以来找我们呢，别担心会被共攀呐，我们专人都会根据你的车况还有用车习惯来提供最专业的改装建议。全台湾呢，我们也都有配合的优质改装店家，绝对让你用最省的方式来提升安全性和驾驶舒适度。都已经看到这里了，下面的赞还不赶快点起来？我是明水壮哥，我们下次见，拜拜。